Hello， 大家好，我是哈姆，喜欢我的游戏频道，欢迎大家订阅、点赞、开铃铛，非常感谢你们。那来玩我们的天地劫幽城再临，今天是7月16号，礼拜五。那待会来看一下新的活动准备开了嘛，新的副本准备开了啦。天堑，契渊天堑，可以组队九人的，之后会开吧。看一下有没有公告啊？之前有没有公告过？之前我好像有发过类似的讯息啦。那他现在可能还没有公告到底什么时候开，好像是类似那一种企划的一些笔记，有说过这件事情，我有印象。所以我现在也比较抽象，我们待会一起看一下。看一下交易吧，我的天地可今天应该很混，700多而已。看看有多少可以让我补一下。哦，可以补完。因为一个20嘛，这样应该够啦。好，上线，讨伐结束。那待会看完之后，我想要来玩一下十字戏吧。我现在那个奇遇都没打啦，因为奇遇主要其实也是在拿资源而已啊。这样更轻松，连奇遇都不用打，每天日常大概15分钟就做完。奇遇今天四五个吧，我都没打，他时间到就消失了。因为我觉得体力就拿来刷那个现实活动就可以了，因为我们可以换资源嘛。好，我就这样刷一下。扫荡券不知道还剩几张欸。然后这边你只能扫这个九阴白首啊，因为不是九阴白，我们只能扫前面的关卡。三合表里吧，拿这个。我也不知道我的那个扫荡券剩几张欸，它不知道显示在哪。这样划算吗？花那么多体力，60个体力，然后只拿12个那个太玄石玉，我觉得有点亏啊，亏爆了。没办法，反正体力我现在都是爆仓啊，啊爆掉。这个地图好像没有音乐吼，你如果要听地要音乐要回来，我就觉得很奇怪，为什么那边会没音乐？好，我们来看一下那个契渊天堑的玩法吧。好，这里这个是微信哦，微信公众号，你们可以扫荡一下，如果你要关注的话，但前提你要微信哦，没微信。微博的话也有，微博的话他介绍的比较简单，就是放一些图片而已。那这是我们那个讨论区有一个比较热心的网友，他每天都会贴一些新的讯息，然后他也会去另外一个论坛看资讯，那边比较有一些测试服的讯息啦。好，测试服的讯息都在那边。来看一下哦，契渊天堑的玩法。可以上阵9个人嘛，我这边有。可以上阵9个英灵啊，9名英灵。我这边。抱歉，我的画面跟截取的画面不太一样，所以你们刚没看到这边。好。公平擂台哦，好。可以上擂台是不是？然后每次三只角色上擂台，然后开始对战是不是？然后如果三回合内无人上擂台就会输掉。每一轮可以选择三名英灵上擂台。哦，擂台赛是不是？欸，这个擂台赛不是之前那个很像那个我们上次那个浮屠城每日都会有一个不一样的关卡。然后有一次的那个关卡也是
对方有三轮可以上擂台，我就觉得那个有点像擂台战了、啊，擂台赛这样。好，就这样吗？再看一下，有一些看官就对，看客。如果玩家挑衅并击败他们，可以获得江湖名声。每层江湖名声可以替全体友方增加5%的属性。哦，好。然后有一些什么摇摆禁聊、摇摆乱神，什么鬼啊？江湖名声。然后完成之后可以获得历练丹、红锅，又是地听灵，又是地听灵啊！地听商城。好，就这样吧。就是上阵九人，但是还是擂台赛，每次只能控3只吧，大概是这样吧。好，了解了解，希望大家也了解。好，那来吧，来玩一下那个十字系吧。十字系我也很久没打了，打个简单的好了，普通的啦，普通的话应该比较简单。就是我觉得这个游戏大概从第九章开始，哦，就我自己感觉啊，第九章开始从普通的难度就变简单了，然后困难就相对就比较难。以前第八章以前，我觉得就是普通跟困难的差距没那么大，就是都有点难度，但困难会稍微难一点。那我觉得第九章之后给我的感觉就是普通的很普通啊，八九章开始好像都比较简单，然后困难就越来越难。我的感觉是这样啦，他难易度设定抓的就怪怪的。好，来玩罗活成篇吧，我也没玩过。这个好像是这次改版开的吧，这是大改版开的。看来此战我们是不分胜负。好，这家伙叫罗活，这是也算大 boss 吧，是不是天地姐里面大 boss？ 一待天时来临之刻。今天就先到此为止，咱们在幽界中再见吧。看来我们的使命并未结束。这是夏侯宇的主线任务、主线故事啊，跟那个尉迟祥那边无关。好、哦，这是 PC 版的故事。保护我们所深爱的人士免受幽淫之时，宅女若无他事的话，为防罗红再次乘隙来袭，我们就先回地下去行镇妖大法。不动尊者，眼下的情况还好吗？夏侯宇现在可能还相信他们吧，还相信这些尊者们，他之后就不相信他们了，因为兵力可能就牺牲之类的。哦，你们这个如果玩 PC 版应该会比较清楚啊，我就对剧情就一知半解这样。这样就好了。对了，不动尊者，动在你们准备登城之际。我等则需逆行镇妖大法，利用天动仪的巨力，在塔底的天幕上造出石，让你们从那里前往幽营中的罗侯城。可想而知的，此举等于我们自开幽界之门，罗侯神可能会乘机降临京市，因此在你们进入幽营之后，把我们的回家路给关起来了，算你狠。封闭幽界之门，待你们关闭彼端的天动仪之后。仪轨诸药开始回返原位，再无幽营入石之忧，我们便会再次逆转天动仪，让你们经由那最后的石回返人间。不动尊者，你这方法真是颇不可靠。你也知道他不可靠啊，就是他叫坑你们啊。莫非正值千年凶石之刻，明幽之障可不会这么容易洞开。此刻要让你们进入幽营中。好，总之我们就是要到罗侯城里面把天动仪给关闭。因为天动仪可能就是可以让罗侯城降临到这个人世间吧，我在想是这样了哈。焉得虎子，虽然有点冒险，也顾不得这许多了。不过我们此行乃是直闯地震，想必不会有休憩采购之处，所以在登城之前，我们得先去好好采买。没有，我们现在玩的不是 RPG， 不用采购。事不宜迟。好像那个游戏当时我记得说要进去罗侯城之前，要把东西都买好。因为进去之后就没有补给了，那如果你因为你回不来，你就不能补给，很麻烦。我记得有这一段。好，来看一下五九未接嘛，那还好啊。然后有成就，然后有个隐藏宝箱。
三回合击败，我以前玩这个十字系我都不管，我都是先过关再说，成就完全不解。不上御风啊，你就分开解吧，御风要拿宝箱啊。好啦，普通的话应该没什么难度了。亚布斯先生，圣枪的情况如何？夏侯公子，你来的正好。亚布斯哎，马上要开始进化圣枪，感觉是那种教徒。有你们在，或许可以进展的更快一些。哦，有点那种外国人教徒。太雅的太好了，有什么我们能帮得上？那就请诸位站在法阵阵眼处。好。愚者。我想以虚伪的正义，刺穿邪恶的胸怀，无知。又是灰之王。我们好像玩那个现实活动也出现灰之王，然后也有圣枪。哦，又是他哎！啊，这不是上一期前几期才出现过阿玛菲特，他要再被我们干掉一次。怎么最近跟他那么有缘呐、啊？这一刻终于还是到来了，亚布斯先生，那是什么意思？亚布斯若是拿着一个圣经吗？神父吗？他必定会被恶魔附身。好，原来如此，他本是……那这么说，我们面对的污血化形的阿玛菲特，不错。而现在。就是进化圣枪的最后一步，我们要将那个灰之王给击败，是不是？一想到能够再次击败你，愚者，诸位，我需再次继续执行进化秘仪，无法。这边有三个阵眼阵法，借用这法阵。好，炽热的血液，OK， 完成没有啦，准备开始。来看一下成就吧。击败两名守卫这没问题啊。然后过关前不触发或者触发过一个法阵。不上御风这个我办不到，因为我要上御风，我要拿宝箱。顺便拿宝箱，宝箱在哪里啊？哦，在这里是不是？好。然后法阵可以干嘛？全体获得一回合移动力加三效果哦哦哦哦，然后攻击施法结束后可再行动一回合哦，财政者好像不能再用，不能再行动就对了哦。好，我也要。那击败阿玛菲特嘛，然后还要击败两个那个小罗罗是不是？拿成就。三回合 三回合。行动顺序的话，随便改一下吧。拿我的技能看一下，好，可以。普通关卡不会太难啦、啊，就先玩剧情。他应该会炸我们才对。北斗七星玄机星，这边踩不到阵眼。这边能踩阵眼的就是我们的慕容玄机。然后我就先不踩啊，他可能会用陨石打我，我让他用没关系。我知道你要用陨石打我、啊，每次都来这一招、啊，大家应该也看腻了。哇，我被禁聊哎、欸，真夸张，真有你的啊，禁聊我。天有玄月，
解不掉禁疗，哦，麻烦麻烦，小麻烦。覆天灭地，幽环正此约。请奉神旨。不许。他那个禁鸟真的有点厉害，好多回合，两回合。没关系，我们待会再采法阵。哇哦，冰体护卫。哇！又中那个禁鸟，真的假的啦？太扯了，太扯了。千言万象。哦，有点扯啊！怎么那么扯啊？为什么他攻击我们会有这招？我来看一下他的负面。好奇宝宝。要先杀信徒是不是？哦，赶快杀信徒，不然这个九郡焚灭又会赶快出来。这里单体攻击太美的禁鸟，哦好，这一招是不是？那还好。何为正道？一样，我们是来拿宝箱的。哎呦，十二个哎，不错不错，太闲时欲。幽环正此约。那我们就开始回血啦。吾乃真龙。这个我们 AOE 他好了。那我们逼你开始回血。三回合嘛，对不对？三回合他自己走过来杀我，然后，那我应该那个任务完成的。看见。哇，还闪避，太厉害啦！我的冰尼斯 ，Oh my god, Oh my god, 冰尼斯，太扯了太扯了，我冰尼快死了。哎、欸，我是不是太小看这一关了、啊？哦，我觉得我好像太小看这一关了、欸。不要乱打，来看一下踩这个会怎样，全体获得。对啊，应该可以吧？我们查一下好了。何为魔道？踩下去，好像可以踩啊。他说的。北斗七星玄机星。这里的话，我跟你讲，要杀信徒啊，不然他那个 CD 很快就会跑出来了。哦，你看这个，九郡焚灭如果不杀信徒的话，他会减 CD， 比较麻烦。还是得杀，反正我们可以再次行动，不是吗？对啊，他说可以再次行动啊。然后这边的话，狂砍啊！哎，我想不到录一关就20分钟过去了，天哪！哎、欸，这样那个再次行动跟我的那个剑石威会不会重复啊？好像重复了哦。对啊，重复了。来护卫一下。好像重复啦。我觉得我比你不应该带那个直剑奉行，不太需要护卫别人。这里最好我们的这个先扣他一下。你看，其实，在这种对战情况下，那个我觉得啦，疯妈的那个再次行动反的没什么机会用，反的会没什么机会用，因为你要奶就来不及，你光想要奶他就来不及。
哇，风铃声强制哦，我也不想啊，他就强制了。好，继续砍他。普通的是还好，到时候你打困难就会超难，我觉得就是超难。好，见死我矣啊！你看练法黑影，我们来看一下练法黑影造成他的负面状态，哇，好爽哦！碎盾呢？他碎盾哦，他一开始有一个护盾，我想起来了。我想说，我一直好奇那个护盾到底是什么东西呀、啊？好过啦，没有说很难啊，因为是普通的。四天王哦，四之王。终有一日，所有恶魔在死前，我会一直等。好，拿到圣枪了。圣枪跟他手上那一把也没什么不一样啊。只是形状不太，这个前面的部分形状不太一样而已啊。真的实现了，这里的气息令人很不爽。总算离开这幽，哈哈，这还是多亏。我还以为有人会变坏，我还以为会有反派突然出现，其实我是卧底的，我是间谍。哎呀，怎么重连啊 ？My God， My God。我暂停一下好了。突然进不来，我不知道为什么，可能是网络断了。它显示维修中，刚刚好了吗？哎、欸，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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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试了好几下，我大概重开了五六次吧。它说显示维修中，然后我就进不来。想说没办法，就先这样，没想到又可以进来了。没有办法，我还是希望台服赶快出啦。那这边剧情我们就跳过吧，因为刚断线啊，所以这边又重看了。那我们跳过吧，直接拿奖励。血债血偿。好，这边的话要再过的话，就是不要上御风啊，没差。我刚御风，我根本没干嘛。只是去拿箱子而已。好，这边的话好像会给这个、欸、二阶哦、喔，一阶，我需要四五阶的吧？四五阶才有办法一直练上去。通常那种东西要打困难啊，要过困难才有。看一下哦、喔，对啊，二阶，一阶没有用，要打困难的。好，那这边会有剧情，我就下次再来解吧，因为解这个一关真的还蛮花时间的、欸。如果一开始比较废话的话，大概也只能解个两关左右吧。好，那这期就先这样吧，好不好？跑了一下进度，加减跑，加减跑。那还是得等活动，可是活动。它还有两周啊，就没有什么新活动可以玩。我觉得这次活动就偏简单，简单的结果就是会比较无聊。说实在，没有挑战性也比较无聊，这就很两难了、啊。太难的话也不行，太简单也不好。好，那就先这样吧。好的，我是哈姆，喜欢我的游戏频道，欢迎大家订阅、点赞、开铃铛。我们下期天地节再见，大家拜拜。